以色列对黎巴嫩的地毯式轰炸，死伤千人，搞的都是无差别的轰炸，妇女啊、老百姓啊都杀。在这种状态之下，美国这个具有最大权力、最大影响力的国家，却无能制止，甚至是纵容这种行为。纳坦雅胡以战争的状态来保持他的权位，因为保持在战争状态的状况之下，有战争内阁就不会改选，所以纳坦雅胡这个算盘打得很清楚。这是发生在中东的一个最新的攻击事件，我们来看到是来自法新社的报道。23日这一天，以色列的军方深夜宣布了，过去24小时内，在黎巴嫩的境内空袭超过了当地有1300个处，瞄准的就是真主党哦。这当中包括在这个地区内的建筑物，还有车辆，以及在这个当中协助帮助火箭啊，还有飞弹发射器和无人机运作的这些相关基础设施，都是一起的来做攻击的。黎巴嫩的卫生部发布声明表示，这一次以色列敌人空袭黎巴嫩，一共包括了在黎巴嫩南部的城市之外，还有2个村庄哦，村镇，包括了我们看到的是这个贝卡平原跟贝卡克村等等，都遭受了攻击，而且造成了当地有356人死亡，这当中包括了无辜的24名孩童以及42名的妇女，都因此一起受害了。我们看到另外呢，还有1000多人，1246人受伤，统计数据当然还会持续的上升，我们会帮观众朋友来持续追踪。而联合国的秘书长古特瑞斯也直言，黎巴嫩有可能转变为另一个加萨地区。另外，我们来自香港媒体的报道，我们也来看到专文做了一个分析，说黎巴嫩啊曾经是以色列和其他阿拉伯国家敌对势力的重要缓冲区，但是现在怎么了？现在它已经是伊朗抵抗轴心的一个重要板块。如果以色列成功入侵并且占领黎巴嫩南部的部分领土的话，将能够削弱真主党在这边的势力，更能够打击伊朗。而这两项我们刚刚提到的，都是符合目前美国的国家利益的。我们可以看到美国在这当中操纵以色列的手段，为了自身利益，也是让以色列去侵略他国的领土。一旦造成了中东全面战争，美国还会继续假装不知道，或是继续的挺以色列吗？汉廷怎么看？近期的中东何其讽刺跟悲伤，时常我们听到美国或一些甜美的人说呢，民主是维持区域和平稳定的重要力量。但现在来看，以色列这个国家维持区域和平稳定了吗？美国这个民主国家起到维持区域和平稳定的重要责任了吗？以色列对黎巴嫩的地毯式轰炸，死伤千人，而且许多都是妇女与孩童，现在还只是大规模的空袭，而且依照以色列的讲法，可能接下来就是地面战争，跟加沙地区一样，而且现阶段已经可以说就是第三次的黎巴嫩战争了。在第一次1982年的时候，以色列入侵黎巴嫩的战争导致约1.7万人丧生，而且后来呢还爆发了贝鲁特难民营的大屠杀，惨绝人寰。第二次2006年，以色列跟真主党爆发了剧烈冲突，包含了中国大陆的维和军人在内的联合国观察员也被以色列的军队空袭炸死。那么现在最新的这一波，不论是手机的爆炸或现在的空袭轰炸，搞的都是无差别的轰炸，就妇女啊、老百姓啊、然后儿童啊、老人家都杀。不过以色列杀了这么多人的这种可恶的行径啊，在台湾大法官来看是不用判处死刑的。那么当然在这种状态之下，口口声声人权的西方组织到目前为止竟然不敢放一个屁。美国总统拜登说了，我们觉得非常的忧虑啊，这个我们也会希望这个努力缓和事态啊。但美国真的有采取行动吗？美国作为一个唯一对以色列稍微有影响力，而且是能够真正的让他放下战争的这个国家，但美国更多长久以来都只是说说而已啊。我们只有看到越来越猛烈的战火以及越来越多的尸体。虽然现在黎巴嫩跟约旦很多国家呼吁啊，联合国要赶快出来制止啊，对吧？要有行动啊！联合国如果有行动的话，加沙地区就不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了。因为在联合国多次不论是要要求立即停火，或者是要人道救助的投票，美国都是靠着他的一票否决权直接反对。那更不用说在大会上，以色列自己也有投票权了。所以我们长久以来就可以看到，美国第一个，它是完全违背公平正义的原则，
不论呢是对黎巴嫩或者是对巴勒斯坦，那都是以色列不断的入侵跟不断的去占领了别人的土地。而这种不公不义的事情呢，美国从来没有站出来讲过一句公正的道理，反而给予以色列更多的武器跟军力，给予他们支持，当然就对后续所产生的不幸事件是一种纵容。更不用说在联合国的投票或者是在人道救援上面当中，那美国也基本上是予以打压，不断的纵容以色列相关的放肆作为。所以面对越来越多的平民流离失所，以及在战争战火当中饱受苦难，我认为这不仅是对联合国的羞辱，也是对全世界人类的羞辱。都文明到了什么地步了，我们竟然还会看到战争不断的在发生。然而美国这个具有最大权力、最大影响力，甚至是不断高举它是所谓世界霸主的国家，却无能制止甚至是纵容这种行为。但它一方面纵容这种行为的同时呢，却紧盯着中国大陆和平，然后呢一方要去说啊，你看这个中国大陆好可怕啊，哇，我们要维持这个亚太地区的稳定啊。那结果现在该你的地盘，该你应该负责的中东地区出了这么大的事情，为什么你却毫无作为？所以让我们看到了，就是这群美国为首的西方势力，如果对于以色列的这些战争不出言制止，甚至也没有办法出手制止的话，就真的展现了他们的双标以及伪善。好，以色列这么做，这个纳坦雅胡背后除了因为有美国放任不管甚至提供武器之外，其实对内纳坦雅胡他其实都是为了自己的政治生涯。为什么会这么讲？就是因为他想要转移到自己国内上面现在面对的政治压力。我们稍微回顾一下，就三个月前而已，以色列的暂时内阁的部长，这位叫甘茨，才公开要求纳坦雅胡要制定战后计划，否则他会率领他们的这些内阁成员一起来辞职。最后的结果是中间派的这个反对派领袖甘茨他宣布要分道扬镳。那以色列政府的发言人就说了，暂时内阁是当时这个甘茨提出的组成条件嘛，那现在他离开了，暂时内阁也就没有存在的必要性了。当然纳坦雅胡也就紧张了，他这一次血洗黎巴嫩，还有一次一次的对外攻击来舒缓国内反对派的声音，这种危险的做法到底他会做到什么时候才会停？将军怎么看？我认为他这一次就是一个一个解决，要看以色列这一方面在黎巴嫩这一方面动武的程度。我们看他是一个解决，先解决巴勒斯坦加沙的这个哈马斯组织完毕之后，转移重点在北部的黎巴嫩真主党。黎巴嫩真主党要解决，因为黎巴嫩真主党他给黎巴嫩真主党三个的饱和攻击。第一个医疗饱和攻击，也就是他 BBQ 跟呼叫器的还有对讲机的爆炸事件，造成黎巴嫩的医疗体系崩溃，因为造成37人死亡，3000多人受伤，医疗马上满了，然后再来开始说地毯式的轰炸。那地毯式的轰炸就是空中饱和攻击，空中饱和攻击你看它炸了那么多的地方，1300处的这些相关的军事设施以及重要的军事据点，这个就是个饱和，第二我们讲到的空中饱和攻击。空中饱和攻击完毕的是地面饱和攻击，地面就会进去，因为遭受了空中攻击的破坏之后，以色列的地面的军队可能就会进入，不然他所谓维和下个步骤就为了地面进入，因为地面进入的状况之下，跟加萨一样，加萨在轰炸完毕之后，以色列的整个部队进入加萨，损失不大。那现在在黎巴嫩现在做空中饱和攻击完毕之后，地面进入部队进入这个南黎巴嫩，那对以色列的军队来讲也会受损不大，因为已经都被破坏了，所以接下来可能会发生，也会发生，因为空中饱和攻击完毕，下一步就是地面饱和攻击。嗯，地面饱和攻击，那它的战略目标在哪个地方呢？嗯、就是原来要复制在加沙、嗯，加沙整个地区被以色列现在控制了，对、嗯，那要控制黎巴嫩南部，那黎巴嫩南部要设立缓冲区，那这个缓冲区，以色列历来设的缓冲区都在别国的境内，你看。没有像我们讲过的这个在朝鲜半岛的38度线是各退2公里，各退2公里，总共是4公里的缓冲区。那这一次的话是在黎南，它已经推进到多少，这就是以色列要设的缓冲区，那是在别人的境内设缓冲区。然后这个黎巴嫩解决完毕之后，不要忘了还叙利亚跟也门的胡塞组织，这是第三个。那第三个会向也门胡塞组织动手呢，因为他们两个不相邻，隔一个在红海的北端，一个在红海的南端，那他可能会派这个远洋舰队或者派这个战机经过空中加油，实施远程轰炸，他会给胡塞组织或多或小的一个教训。然后另外一个我们看，或者是叙利亚，
那叙利亚它已经设立缓冲区了，因为就是戈兰高地，戈兰高地1200平方公里早就被以色列占领了，设立成缓冲区。那从缓冲区再下去扩大戈兰高地的缓冲区，可不可能？我认为也有可能，这方面不要去排除。所以我看现在是以色列采取的是一个一个解决，先解决了哈马斯组织，再解决黎巴嫩的真主党，第三个就要解决也门的胡塞组织，跟第四个要解决叙利亚。那这样的话，它整个周边地区就已经大致抵定了。那我们看这个时间，大概也透过美国总统大选，11月5号，这是要时间的。那也因为这个样子，纳坦雅胡以战争的状态来保持他的权威。很多的政治人物都是这样，因为保持在战争状态的状况之下，有战争内阁就不会改选，那不会改选，他就一直稳坐金融殿。所以纳坦雅胡这个算盘打得很清楚，他的任期到今年5月就已经结束了，那一直能够做到现在为止，已经将近10月了。换句话说，一直在战争状态嘛，那他这样子的话，对一个国家领导人讲，他为了个人的权位，他可以保持在战争状态。同样的，我们可以看到乌克兰战争，泽连斯基为什么在今年3月没有改选？那也是因为在战争状态啊，不然他到2024年3月就已经到点了，是不是这个样子？也是一样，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往往我们看在政治人物在政客当人的眼中，他的权位、他的职位、他的权力，往往是在他国家前途考量之上。这个可以看得出来，这个从各个历史、从各个战争、各个战役、各个国家来看，似乎已经成为一个通则了。好，所以我们看到以色列的战略目标现在已经很明显了。刚刚将军特别提到，接下来可能会有地面战、饱和攻击，就是针对黎南两个国家，还要特别注意，就叙利亚跟也门，接下来也都很危险。我们也现在来看到，现在这场战事一直打下去的话，有一些国家是不是要跳船？他原本是比较亲以色列的，这个国家是沙烏地阿拉伯，他担心受到波及，他现在是不是立场开始松动了？我们看到沙烏地阿拉伯的这位王储穆罕默德沙尔曼怎么说？我们先看到他的动作，他说他停止了和以色列的外交关系正常化的一个讨论。美国的媒体这一家是 Political 也做了一个报道证实，确实穆罕默德不久前曾经向来访的美国国会议员说，他很担心自己会遭到暗杀啊，并且提到了当时埃及总统沙达特有遇刺，也询问了美国议员说，在这个埃以和平条约达成后的2年里，你美国到底针对埃及的部分采取了哪一些保护措施来保护埃及的总统，免得我也遭受到一样的事情啊。在这样子的一个信任危机之下，我们想观察几个国家，伊朗、埃及、沙烏地阿拉伯接下来会如何调整他们跟以色列的之间关系。老师怎么看？是基本上我会认为就是说，就以色列现今的一个态度啊，他应该是吃了秤砣铁了心，他大概就是一定会对真主党或是黎巴嫩去发动另一轮新一轮的一些猛攻。因为我们很清楚了解就是说，现在的相关的一些战事，其实以色列的一个主动性非常非常强，然后他也有一定程度的一个所获。那除此之外，他在言论论述上面他也非常的一个强硬，要展开新一波啊，更大或者是更精准的一些相关的一些攻击态势等等。那所以你就看到就是说，这样的一个中东的一个情势，基本上我认为就是说，它其实已经有雪上加霜这样的一个可能的一个情况。那刚刚我们也讨论就是说，伊朗也好，埃及也好，或者是沙烏地阿拉伯这些国家，在态度上面或者在做法上面，会不会有一定程度的一种转变？我会认为就是说，这几个国家现阶段来讲的话，应该还是静观其变。特别是在态度上面，他们可能会做一些稍微明确的一些表态。但是呢，你要说在整个这个冲突拉高的一个情况之下，他们自己涉入这个冲突里面，我觉得这样的一种可能性，特别是武装冲突可能性会比较低。比如说我们先来看伊朗。好，伊朗各位如果记忆犹新的话，你会知道就是说，前一阵子伊朗跟以色列之间也闹得非常非常不愉快，然后双方也会有相当程度的一个冲突，也会有这整个攻击跟回击这样的一些相关的一个动作。但就是说呢，你看双方都在可控制的一个范围之内，然后都采取某种程度隐忍的一个态度，攻击也好，回击也好，基本上就像一个过场的一个概念是一样的，对，过场的一个概念一样。所以你就会看到就是说，伊朗它确实我觉得他没有下决心，或者是因为整体国力的一个考量，也不敢去跟以色列直接翻脸去进行这个整个武装的一个冲突。那
埃及的一个立场，其实大家也非常非常清楚了解，这整个中东的一个战事，之前的一个以哈战争的一个形式来说的话，埃及也常常在扮演这个第三者，他希望能够作为一个调停者的一个角色，那能够迫使这几个交战的一个各方至少有一个休战的一个协定。所以我会认为就是说，埃及他现在的一个立场或许还是希望能够去站稳他这整个第三者调停者这样的一个定位。那就沙烏地阿拉伯这个王储，也就是实际的一个政治的一个领导人 Mohammed， 他确实有提到就是说也就是说，如果今天巴勒斯坦能够建国的话，才考虑跟以色列继续去关系正常化。我觉得这个基本上来讲的话，可能还是在姿态上面要做一个比较明确的一个表态。你说他到底会在整个实际作为上面怎么样去抵制以色列，我觉得这个部分确实是可以观察。那但不管如何，就我们刚刚所讨论的三个国家来说的话，我觉得静观其变，这种可能性是相对的是高的，因为毕竟以色列在整个中东这个战场上面，除了以哈战事之外，他竟然有能耐去另开战场，特别是不管是美国也好，或是联合国也好，或是欧盟这些相关的一些国家也好，以色列某种程度似乎也看准了你欧美这些国家或者是联合国，你基本上你也没有办法做什么样的一个强力的一个作为去控制我相关的一些行动，因为之前我们也很清楚，美国也对以色列去施加了一定程度的一种压力，但以色列也会迂衡现今的一个相关的一些局势，美国正值大选的一个相关的一个阶段，如果这整个中东战事一发不可收拾的话，基本上对于执政者民主党拜锦丽是非常非常难，贺锦丽是非常非常难选的。那所以在这样的一个情势上面来讲的话，以色列反正我就先打先赢，如果你美国因为选举的一个关系，他要用比较强力的一个方式去让各方坐下来谈判的时候，以色列他也能够立于不败之地，他或许还能换到更多的筹码也不一定。那我们最后再看看剩下一点点时间，中东距离全面战争有多远的一个距离，将军我们帮我们一分钟好不好，谢谢。我认为这一方面那个伊朗跟沙烏地阿拉伯还有埃及，他会在国际政治上来声援黎巴嫩，会这样来声援他们。那伊朗上一次要对以色列的报复，他可能要重新考量，因为他克制了，因为美国有警告双方不要让伊朗不要在这个方面的大动干戈对以色列实施报复，伊朗也有考量了。但是现在以色列对黎巴嫩真主党大动干戈，我认为伊朗的自我克制可能就会松动，会挑什么时机也为了声援黎巴嫩来对以色列实施报复，因为上一次的这个暗杀事件让这个伊朗 在这个中东区域拉不下面子，他们那个时候只是如果没有美国克制的话，伊朗早就报复了。那现在的话，我认为伊朗会重新考量。另外一看那个沙烏地阿拉伯呢，沙特他在去年2023年的3月已经跟伊朗复交了，在六月两国互派互相开设大使馆，他们两个关系已经不错了。只是说伊朗他是什叶派，那一个逊尼派什叶派以前不搭嘎，现在两个合在一起了，那两个合在一起的话，两个又互开大使馆，两个以后目标会一致，同样的会牵扯到我们在北非的埃及，那埃及在这一方面也会对以色列施压，毕竟埃及的西奈半岛跟以色列边境是合在一起的，那这样的话埃及也会给以色列这方面的压力。以色列要面对的不是单纯的这种军事上的作战事件，可能也是由国际来自于区域给他的外交上的压力会越来越大。我们来看到的是另外发生在中东地区昨天的两波的这个攻击来看到是在真主党的部分，黎巴嫩真主党的呼叫器事件，这个 BBQ 昨天两次大爆炸，一天之内两波攻击，是真的这一次是真主党的无线对讲机爆炸。黎巴嫩的卫生部长称呢，这一波第二波的攻击造成的是14人死亡，还有450人因此受伤，数字都还会持续的上升，我们会为观众朋友持续的追踪。那根据了解，这一次爆炸的对讲机不是台湾了，这一次是来自于日本这个爱可慕早就已经停产的型号，大家也在抓这次的凶手到底是谁，而且一直都指向是以色列，但是以色列方面到
到现在还是没有承认这个爆炸案是他所做的。但是呢，吊诡的事情是在爆炸的同一天，以色列的国防部长对外表示说，我们现在呢处于战争的新时代。画面上我们看到，他还特别赞扬了几个以色列的单位，包括他的国防军，还有他的国安机构新贝特，跟他的情报机构摩萨德等等，说呢这三个机构有非常卓越的成就。以色列国防部长在爆炸的发生之后，赞扬自己的这么多个单位，说卓越成就是等于，我可以这样解读吗？间接承认这一波计划就是他们策划的爆炸案吗？第二波的攻击用的是日本停产的对讲机，第一波是却用台湾的贴牌，怎么会做这样的选择？有政治的意涵在里面吗？委员又怎么解读？以色列的特务机构在目前来讲是一个特务作战水平非常高的一个国家，他过去刺杀伊朗的顶级的核子物理学家，他用的也是全自动的机关枪，远端控制的，在当年的时候就是一个算是一个手段非常的高级的方法。那我们来看这一次里面，不需要他承认啊，因为没有人能够做到这个水平啊，只有他，只有以色列啊，就以色列。嗯，这是一个计划操作的好几年的一个过程。哦，他对于这个真主党内部的渗透也相当的深入，所以真主党去对外采购的时候就被掌握住了。嗯，因为你就掌握住真主党的采购的流程，才有办法把这个东西塞到黎巴嫩里面去。对于这样的一个销售管道、生产管道，还有提早安排贴牌等等，啊，你可以说是这一连串的操作已经是花上很大的精神。那今天呢，如果纯粹从战争来讲的话，这是一个很成功的突袭，很成功的突袭。那只是他也没有去考虑到说，这些呼叫器有将近一半是卖到平民手上，其他另外一半是卖到真主党手上。这是他没掌握到的。他也很难掌握。以色列在攻击真主党，基本上不会考虑平民的问题，就算他攻击巴勒斯坦，不会考虑平民的问题，因为以色列就是这种军事上一个很特殊的一个国家。那当然，对于有人讲说，对于这整个中东和平不利啊，没有啊，以色列没有中东和平啊，从来没有啊。所以你看看，每到了中东和谈差不多了以后，就把这个哈马斯的头子给宰了。对，然后现在呢，布林肯还想要求取中东和平啊，他还没到以色列的时候，就来一个 BBQ 的爆炸。换句话说，他从头到尾就不想要中东和平。他认为这个战争的优势在他，他以歼灭敌人为首要的考虑。至于所谓的其他人的老弱妇孺哈，他就不放在心上了。这一点哦，由美国保护，他也不会被送上国际法庭啊。就像那个塞尔维亚的前总统哈，米塞洛维奇啊，就被送上国际法庭，被判处死刑，最后被吊死嘛。嗯，那纳塔雅胡没有这种这个可能性啊，因为有美国保护哈。再加上以色列的右派的气氛非常的浓厚，他即使干了再多残忍的事情，在以色列都会被列为英雄啊，这是一个国际政治上一个很现实的一个问题。如果这个东西行得通的话，那美国就不要怪人家哈，宾拉登哈用911的一种创新的手法去轰炸这个所谓的双子星大厦了。现在当战争走到很残酷，不考虑只管胜负，不考虑人道的话，就会走到这种境界里面去了哈。所以宾拉登在前，现在这个内塔尼亚胡他们在后。当然有人讲说把宾拉登跟纳塔尼亚胡来比是不对的，我同意这有程度的差别哦。但是从战争的观点来讲，就是用出其不意，攻其不备。出其不意已经到了相当绵密的阶段了，攻其不备就是你完全没有准备的一个平民被攻击了。所以这以色列的这个做法在政治上会有不良的影响，那就看这些美国这个比较有良心的大学生敢不敢冒着被开除的危险上街抗议了。要不然前段时间几个学生被
被开除以后就不敢再声张了，是，所以良心是有限的，大家要注意到这个事情。是，好，所以这个是以色列筹划多年，可能是他的筹划多年的一个攻击事件哦。针对这两波攻击，我们也看到台湾在这当中有涉入角色。大家说台湾在第一波里面是被无辜的波及到了吗？为什么这么说？来看到现在其实爆炸原因仍然是众说纷纭。那有人说指向可能是供应链攻击，就是在生产的过程中零件被植入了炸药在这个当中哦。那挂名生产呼叫器的台湾厂商这一家叫做金阿波罗，我们持续看到画面哦，也出来喊冤。他说他只是让他的代理商，就是匈牙利这一家 BAC 贴牌授权。名嘴透露说，金阿波罗的客户也不简单，大多集中在欧美的这一些，包括了情报、消防、国防等高机敏领域的呼叫器单位。那这一位这个 BAC 的女执行长哦，就匈牙利这一家也跳出来说，自己他只是中间人啊，他根本就不会制造呼叫器。然后后来又查明到说，他员工哦只有他一个人，所以说这一家公司是不是一家空头的公司，是一家空壳的公司呢？我们也请赖老师来帮我们看到说，金阿波罗今天被锁定是因为他专攻高机敏领域吗？以色列发动攻击最可能从哪个环节来下手？因为现在还是不知道是哪个环节下手是最有可能的。老师怎么看？我觉得目前有很多的部分都有待厘清，但是我们必须先承认啊，肯定这个以色列摩萨德他们的情报工作做得确实非常好，他们成功的渗透入这个真主党他们的装备部啊，所以他们知道他们向哪个单位、哪个地方去下订单，因为这个订单很明显的是以色列真主党发出去的，有5000部啊，这是第一个，所以他们已经锁定的就是他们的订单向金阿波罗的这家公司来下订单。那接着呢，就这个订单是到底是台湾接单还是匈牙利接单？我觉得这个台湾的金阿波罗的董事长到目前为止没有说清楚，说这个单子是在台湾接，由匈牙利那边出口，哦，还是由匈牙利接，台湾这边只收权利金。因为你会把你的商标给一个公司，给一个外国来生产制造，你如果没有任何利益、没有任何好处是不可能的。所以他贴一个牌，你是不是就可以抽多少钱？我想这个部分里面，金阿波罗公司也必须要来说清楚、讲明白。第二个就是，你既然敢给那家公司贴牌，它的生产制造厂在哪里？工厂的水平在哪里？产品的水平在哪里？你有没有去看过？你有没有去验证过？你有没有去做过它的品管？你有没有派工程师或是派专业人员在那边做品管，说它生产出来的这个东西是符合你的公司的水平，所以我把我的商标啪打上去给你，这个部分里面都要交代清楚。所以我个人认为台湾的检调单位要查清楚。为什么？因为如果不是我们做的，我们必须要拿出所有的证据，告诉这个中东地区的所有的人，包括这个真主党，包括哈马斯，包括任何啊伊朗，包括任何国际的可能的穆斯林的这些武装团体，说跟台湾无关，不是我们做的。这样的话，我们免得我们台湾的无辜百姓那么受牵连，然后被成为一个报复打击的一个对象。我觉得这个检调单位为了我们的安全必须要努力做这件事。嗯，金阿波罗的董事长也必须要尽快的满足我们所有的疑虑。嗯，好，第三个，目前指向说在匈牙利，对，匈牙利的政府没有负责任的告诉我们说，既然这家所谓的 BAC 它只是一个贸易商、中间人、代理人，也就是我们所谓的啊这个一个办公室、一个电话就能够做生意了，可是它总是有生产制造厂吧？生产制造厂到底是在匈牙利还在哪一个国家的哪一个地方嘛？你金阿波罗要告诉大家嘛？你匈牙利政府也应该告诉大家是在哪一个厂？为什么？因为目前所有的资料显示出是在生产制造的流水线中被装入，装进去，所以等于是它的炸药是3克到10克的炸药做成像面板一样，换言之也就是它绝对是以色列的情报单位在以色列的本土里面制造成为这种仪器设备不容易监侦测出来的炸药面板，然后再从以色列带到这一家公司，
以色列的特工人员是不是应征进入这家公司里面去作为生产线的工人，才能够把这些或者是收买嘛，然后才能够把这个面板镶到它的这个那个糊胶漆里面，然后镶完了以后整个装完，而且还知道就是这一批货，这5000只的这批货就是要运到这个黎巴嫩。个问题就在于黎巴嫩的真主党要订货，怎么可能会直接写就是运到黎巴嫩？相当有可能会经过第三方、第四方再转手到黎巴嫩的手中嘛？如果在安全单位来讲，我们怎么可能说我这个真主党我就大拉拉的跟你直接订货了？那一定是转手好几手。那这样的一个情形下，所以以色列的情报单位很成功的知道他订货了，而且是转了哪些手，所以他知道这批货出来的时候就是封装完，然后装箱了，货柜上去了，就是直接会送到黎巴嫩的真主党他们的手中嘛。我觉得这整个部分里面，第一个是以色列的情报单位成功了，第二个就是很多的谜团待解，台湾这边跟我们无关的我们必须要理清楚，但是问题是在于大家还是在问的就是，你怎么可能进阿波罗公司你完全没有去看生产线，你董事长到底有没有去看生产线？你没有去看生产线，不知道他做出来的水平怎么样，你怎么敢把商标给他用？对，我连我的名字也不敢给他用啊，这个是授权的问题，授权就有法律责任了，所以我觉得说你要告什么呢，那是障眼法，首先你要先讲清楚你根据什么来授权，授完权你就要负完全的法律责任了。在今天发生的这一起最新的这个意外事故，是发生在9月17号黎巴嫩的真主党成员使用的呼叫器 BBCOL 集体的爆炸。截至目前为止，统计共有9个人死亡，将近3000人受伤。这数字因为是今天早上最新哦，所以其实数据还会持续的上升，我们持续的为您追踪。CNN 报道这一起行动是由以色列的情报局，也就是摩萨德和以色列的军方共同策划的。再来看到伊朗当地媒体的报道，说伊朗驻黎巴嫩的大使也因为这一起事件已经受伤了。这一起事件在发生之后，真主党誓言绝对会报复以色列，而且也宣告了以色列你要负全责，将会受到合理的惩罚。我们看到以色列虽然没有承认这起事件是他们所做的，但是美国媒体已经做爆料了，他们认为就是以色列做的。但是为什么以色列这个时候又要跑去惹黎巴嫩真主党呢？纳坦雅胡的这个想法到底是什么？他是希望中东现在全面开战吗？岳老师怎么看？这是今天全世界的头条，这个头条的影响的范围的话呢，有三方面。第一方面，我要强调，以色列刚刚在整个报道，以色列从来没有承认，到目前为止我没有看到以色列有承认的迹象。所有人都知道是以色列摩萨德干的，但是以色列的话呢，对于海外发生事情，就是对自己国外发生事情，因为在黎巴嫩他们都不承认，就是包含了在德黑兰刺杀了那个哈马斯的领袖啊哈耶尼的时候，他也不承认。对，但是大家心里都明白，就是说没有理由去杀一个这么重要人物。那没有理由，除了摩萨德以外，我不认为这件事情真的，我觉得今天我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觉得是难以理解，非常非常难以理解。就是说，一个我刚刚还在跟那个华干在聊，我说多少年前就停止使用的这种BBCOL。对，真的多少年前我都不知道这个东西还真的有用，而且还同时引爆的话呢，那我今天看了消息，我跟大家先强调，就是说以色列本身来讲的话，就是说每一个呼叫器里面藏了20公克的这种高浓度的炸药啊。因为呢，我刚刚跟华干兄聊啊，就大家都配在这个腰边嘛，所以说20公克的炸药的话，一炸开了肚子就破开了。现在哈死的是9个人，有人说是11人，但是目前看到 BBC 讲有200个人是 in critical condition， 意思就是说非常危急、所以说你话呢，就是以色列干这个事情的话呢，简直我觉得演电影都没办法演得这么好，真的是不晓得从哪里搞出来的。第二个国家的话就是美国的话呢，就是说是那个美国的那个发言人呢，就是马修米勒，他装的我不晓得是不是装的，但是他强调美国不知情，美国没有帮助，美国没有提供任何线索啊，那就看这个真主党啊。真主党的话，在阿拉伯国家赫斯布拉，他们本身来讲也非常凶悍的，他们基本上是伊朗支持，但是在黎巴嫩本身是一个合法的政党。然后他们本身来讲的话呢，就完全不甩以色列这一套，原来就是无人机进行很攻击很多，因为前阵子攻击非常厉害，使得以色列北部的人都必须要离开家里，没办法住。
大家要了解啊，对以色列来讲，以色列如果不安全的话呢，那以色列这个国家就不能存在啊，所以他无论如何要把这个拼下去啊。但是美国完全不知情，但是珍珠党不相信美国会不知情。还有第三个主角的话呢，哇，刚好就是台湾，因为这个呼叫器是台湾的金阿波罗啊，他的那个老板啊，真的是我从来没有见过台湾这种产业的老板上了 BBC 的头条照片，大家可以去看一下。你真的是，对，我跟你讲哈，里面的话呢，讲到说金阿波罗批号台湾就原来原始的牌，就是牌子，然后后来说是在匈牙利有一家厂商是用贴牌的。但是话说回来，我个人来讲哈，我不晓得思敏的感觉怎么样。我永远只相信台湾贴人家牌，没有贴过人家贴台湾牌的，我没听过这种事情。我讲真的哈，那这个事情的话呢，如果说是你不短时间内，所以说最近他这个董事长徐董事长也发了一个通知啊，就说我们跟这个一点关系都没有，这么人家完全贴我们的牌，对不对？但是我觉得我们首先第一个，台湾自己处境已经乱七八糟了，还要卷到这种世界最前端的冲突当中，而且你惹到的还是珍珠党这种不要命的人。另外的话呢，台湾，我坦白讲，台湾跟美国的关系，你表现的都是予取予求，然后跟以色列关系的话，一天到晚眉来眼去，那你让人家产生的很自然联想，就是说你们是三方面联合起来搞我们珍珠党的，我们要好好搞你们啊。以色列他不敢搞，美国他也不敢搞，他要搞谁？台湾啊，那我不晓得，我不知道，但是你自己想也知道。好，所以就针对这一起事件哦，真主党就说他绝对会报复以色列了。那我们可以看到，他说呢，他会受到合理的惩罚。我们要来关心他到底会不会做这件事情，因为他如果背后是有伊朗相挺的话，尤其现在伊朗的大使也受伤了，会不会再展开对以色列的报复？汉廷怎么看？报复是肯定会报复的，而且其实早就已经报复了，就是不论有没有所谓的伊朗相挺这件事情，他都会展开报复。那我觉得最有趣的就是在这个九月十七号当天的时候，那美国的这个发言人米勒立刻就讲说，就美国绝对没有参与这件事情，这好奇怪，对吧？就关你啥事呢？你不觉得有点不打自招？那还是什么呢？是一种对吧？此地无银三百两，对，还是一种怕了。怂了，对吧？就因为他知道，就真主党一旦报复起来，他认定是美国干，那肯定就会找美国开刀，肯定找美国下手。即便程度很轻，但一定也会受到影响。所以呢，即刻否认，在我看来，第一个就是不打自招，第二个呢，就真的美国也很害怕啊，真主党这种像疯子一般的作为啊。那因为这种 BB 扣的爆炸案件啊，它之所以会影响到全世界，是大家会觉得，哎，这个很可能会发生在一般人的身上，因为这一次受到波及不是很特定锁定只有真主党的人受到攻击，包含呢是周边的，甚至呢这个黎巴嫩的公卫部长他讲说，哎，邻国叙利亚那也有人受到了这个状况啊？为什么？因为他就是使用到了同一批的这个呼叫机，所以爆炸的时候就全部都爆炸。那这当然了，他可能就不管是不台湾制造了还是什么的，一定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可能是被人家渗透被人家改装，所以啊这个东西还是用国产的比较安全，像我们的这个手机绝对都是 made in China。 好，那么再来啊，我们就讨论到说，那么真主党有没有能力去反击以色列？那其实早就已经打了嘛，就过去的一个月啦，或过去的十天前他发射的火箭弹啊、飞弹啊、无人机啊，也从来都没有少过，所以就算没有伊朗的帮助啊，真主党该干还是会干。尤其呢，因为前一阵子伊朗也发生了这么多事，吃了这么多亏，那大家都觉得伊朗会报复，可是到目前看来好像伊朗就没啥作为，就外界都认为啊，伊朗是不是怂了。好，那伊朗的这个克制大家都认为说，因为他也是担心如果伊朗直接介入的话，很有可能会引起美国的报复，很可能伊朗就会产生更大的危机。所以目前大家都认为啊，肯定是什么，是伊朗没有自己亲自动手，但是呢就叫小弟真主党去动手，对吧？因为他去做任何的攻击呢，账就算不到伊朗头上。对，而且目前来看，就真主党虽然呢他自己本身的这个民兵也好啦，他自己的一些武器，那但是呢他的大量的武器，火箭啊火箭弹啦，然后甚至无人机啦，或者一些这个武器的系统，大部分都还是长期过往都是透过伊朗给予的支持。所以目前来看，真主党他当然本身就具有一定的军事能力，他有这个常规的武装的人员，差不多就在5万到10万左右。好，那虽然呢伊朗没有说直接的帮助，但是侧面包含第一个在情报上面给予的协助，第二个就是在武器上的协助，甚至呢是在国际舆论上面，伊朗都是要给予一点帮助的。因为目前国际还是很多国家都认为真主党是所谓的这个恐怖分子，那一定要有伊朗在国际的外交圈上给予一些支持。所以虽然呢伊朗没有直接的协助，但是给予间接的协助，而这也是让这个真主党可以去对以色列打击，后面有一份支援。
好，翰林看到这个报复行动是会展开的，这个真主党针对以色列，其实现在针对以色列的部分，除了以色列本人不承认之外，大家都认为就是摩萨德所干的。我们持续来看看他过去有哪一些暗杀的手法。我们先来关心说，这一起事件其实跟台湾厂商是有关系的。这一间台湾厂商叫做金阿波罗股份有限公司，这一款 BBQ 的型号叫做 AR924。在事发案件发生后，我们来看到董事长已经出面喊话。他曾经说啊，这一批货100%绝对不是台湾制造的，是国外制造的。金阿波罗公司，我们只提供贴牌的授权而已，是由欧洲的公司 BAC 公司所设计还有生产的。到底为什么这一起事件会发生这种爆炸？是骇客入侵引爆电池的爆炸，还是有以色列的特空植入炸药？这一点我们邀请华根哥来带我们看，摩萨德过去还有哪一些暗杀手法？摩萨德成立到现在大约已经快接近80年以来，他犯下了2700件谋杀案，你什么方法想不到的、想得到的，他都会用炸弹、绞杀、电击，还有下毒等等这种方式。但是，就像苑老师刚才所讲的，你绝对想不到，他有3000具 BBQ。同时引爆的这种功能，这是一般人想象不出来的方法，嗯，对不对？那但是这批呼叫器，嗯，这批 BBQ， 我们年轻的时候都用过，我不知道市民有没有用过 BBQ， 没有没有，那个 BBQ 都没有，挂在腰间，你很小，那一响啊，那就知道说，他大部分什么军人、警察、记者、医生，为什么医生一被叫回去啊？军人、警察不用讲了，记者是一叫。到那个案子的现场，所以那个时候我们都是靠 BBQ 生活的。那为什么现在真主党他不用电话？因为 BBQ 你没有办法锁定，你根本没有办法锁定。但是摩萨德他可以知道这3000具 BBQ 送给谁，谁在用。你现在用不用电话让我锁定，对不对？因为电话容易被锁定，蜂巢式锁定，交叉比对就知道你人在哪里了。上次不是在那个在伊朗，不是有一个啊、哦，他也是真主党高官被谋杀吗？手机锁定。哦。那现在你用的这个 BBQ 挂在腰间，嗯，你不死也半伤半条命的。对。那所以我们认为这一整批货在金阿波罗公司，他们不是生产者，他们只是被挂名在上面，使用你的厂牌的标签。因为这整批货应该是在海外生产，所以跟台湾我相信没有太大关系。对。但是这批货在出货的时候，你怎么样被拦截下来？你怎么样被拦截？我们现在已经查到最有可能的方式是无线电编码，也就是说，他用无线电编码之后，才用什么？才用统一的模式，就是同时啊发讯息给你，发讯息给你，比如说 AAA， 嘣，就是引爆，所以。每一个人，你可能你这真主党的游击队员，或是你的战士，你像今天就有他在那个超市里面买东西，啊、好可怕、哦！对，买东西他就被爆了，放在肚皮上。对，那一般而言都是挂在身上，为什么？你要随时要感觉，因为 BBQ 他们都是用震动的，都是用震动的，他一震动你就知道说，好，命令来了，指令来了，东西放在一边，赶快走。我要举3个例子，就是说摩萨德他们除了像 BBQ 这样的，他们在1990年，他们曾经暗杀了一个要帮伊朗做原子炮，原子你知道什么？原子弹你听过？你有听过原子炮吗？全世界最大的炮，那个加拿大科学家他被那个伊拉克找去，然后找去之后呢，他竟然他快要发展成功的时候，就被摩萨德用五个人从四面八方这样把他围起来。是用绞杀的方式把他给杀死的，还有各种用电话炸弹，比如说七六年的慕尼黑奥运村惨案，对不对？摩萨德开始报复的时候，他就是把电话炸弹放在那个首谋的他的家里面，他是一个黎巴嫩人，然后他住在法国巴黎，他放在那个电话里面，然后一接电话，摩萨德还等你的小朋友都出门了，家里没有人了，你去接电话，我才把你给炸死。所以大家就晓得，
摩萨德啊，他用尽千百种各种方法，其实讲起来是非常长的一段故事，大家就可以知道说，其实他今天同步攻击3000人，3000名可能是无辜的人士，也可能是真正的真主党战士，就这样，他一定会遭遇到非常大的报复。是，现在伊朗随时可能要进攻以色列，美国的军事早就已经开始做相关的一个部署了。先来看航空母舰打击群林肯号驻防到中东，它上面还派出了包括了 FA-18 呀、12D 空中预警机等美军等10多架的战机，都已经赶紧的到了中东的基地了。另外呢，还有 F-22 的中队也将会预估会前进。进驻到中东，现在战事一触即发，这么紧张之际，伊朗媒体做了一个报道，在伊朗总统的部分态度是不是比较软化呢？因为他恳求了最高领袖哈米尼说，你不要对以色列进行直接的攻击。不只是我们看到他的总统这样说，前副总统也出面警告说，不要落入了纳坦雅胡的圈套，如果你这样做会升高的正是以色列的这个决策的核心。所以我们看到两位伊朗的最高的官员都已经出面劝和了，为什么他们都认为开战就是中了纳坦雅胡的圈套？不知道委员也是这样认为吗？就是说开战就是中圈套嘛。另外就是伊朗的最高领袖他也誓言说要向以色列复仇，这话说出口其他人会同意吗？玉芳委员，这样子啊，在军事能力上面伊朗跟以色列差距真的是非常大。你看上次伊朗射了这么多的这个飞弹啊、火箭，这个对付这个以色列，绝绝大部分都被拦截下来，99%。对，所以这个可以试过嘛？我去过以色列，大概是9年多前，我跟这个蒋乃兴委员，还有这个廖正吉的委员，他那个时候啊，那时候刚好也是哈马斯用火箭攻击以色列的时候，那时候我在看。我们在开会开了几分钟而已，警报就响了，我们就躲到这个地下、这个地下室去。哇！然后就听到那个铁穹啊拦截那个火箭成功的那个声音，声音真的很大很大，就是说很低空的拦截了。那后来就看到报纸，大概绝大部分都是被拦截成功。那我们在以色列那几天这样活动，看不到任何有被攻击的这种迹象。哦，当地人民也基本上都很冷静啦，照常生活嘛。就照常生活。所以也就是他们人民是有信心的了，所以这个伊朗的这种内心深处他们是没有把握的。尤其美国把军舰开过去，飞机也过去，上个次美国就已经在帮忙做了一些拦截了。所以你这次再去的话，你也上个次没有成功，你这次你要成功是很难的。那为什么他觉得不要重大忌呢？坦白讲，这场战争就是纳坦雅夫想要的。对，纳坦是一个非常自私的一个人。所以其实美国很多的犹太人的领袖其实是很讨厌他的，对，像那个参议院多数党领袖那 Humer 就是非常不喜欢他，就认为说你以色列就要赶快举行大选啊，意思说要把这个人给推翻了，不要让他再干这个总理了。他在国内的问题很多，他有官司的问题啊，这个政治上呢，人民也非常讨厌他，因为人质的家属尤其非常痛恨他，你把战争延续下去，你就是让这些人质回不了家嘛。对，哦，可他为了保他的政治生命，所以呢，他就拼命的要把这个战争给拉长。所以这场战争其实不是为以色列而打的，为他自己，他根本是为他自己而打。这个是美国讨厌他的原因，也在这个地方。那现在要讲一件事，就是说伊朗的总统其实没有那么重要了，现在这个总统也没有那么好战。前面那个总统就真的很强悍的一个人，那现在最强悍的是最高领袖哈米尼，而且现在的权力也在他手上，真正的所谓的军事统帅，我们所谓的三军元帅、三军统帅，是哈米尼，而不是所谓的总统。对，这个总统，你人民选完以后，你真的要宣誓以前，你还要得到最高领袖的同意，而且最高领袖是终身职啊。伊朗只有两个最高领袖，前面的霍梅尼死掉了，后来就是现在哈米尼继任，一直到现在，他要死了以后才会交卸这个责任，所以真正的权力在他手上，因为权力在他手上，所以他对伊朗这个国家等于他知道他必须要去负责。那伊朗受到这么大的羞辱，人家贵宾，等于是这个到你国家来参加你的总统的就职典礼。然后这样一个贵宾被杀了，
啊，那请问你，你这个神权统治的国家，在伊朗来讲，基本上是神权统治，它是代表宗教，而它是最高领袖，它的权力摇架在政治的领袖的头上。那请问他如果没有反应呢，他怎么办？啊，而且这里面所谓的伊朗里面的最强硬派就是哈米尼嘛，他就是强硬派。请问你，如果这是他无所反应的话，那那些也门的亲伊朗的那个势力，以后还会听你伊朗的吗？真主党还会再继续听你的吗？啊，对不对？哈马斯这些人还会继续相信你听你的吗？还有伊拉克境内、叙利亚境内那些主要都是现在都是跟伊朗非常要好的啊政权，特别是这个伊拉克，伊拉克主要是什叶派嘛，什叶派的真正的领袖就是哈米尼嘛，对不对？所以你现在你如果你不去采取一个行动来提振一下这个士气的话，那你这你这些听你的话的这些国家里面的这些教派，从叙利亚啊到伊拉克到黎巴嫩到也门，未来这些国家怎么办？对，你伊朗就没有影响力了嘛。所以我认为到最终呢、还是会有所反应，对，只是反应的程度会多少不知道。对，好，伊朗还是要向周边的国家等交代哦，所以说还是会报复，只是说伊朗现在在等什么，为什么都还没有报复，最后的考量是什么？观众朋友留言来跟我们做更多的讨论。我们来看到，其实呢，伊朗最高领袖至今都没有动作的原因，现在是有来自于媒体的报道，这是阿拉伯电视台做的这个不具名美国情报官员做的一个分析，他说伊朗是要等到这一场这个会议，就是伊斯兰合作组织会议，在8月8号结束之后才会采取行动。这个组织，我们画面上看到这个小档案，57个国家组成。这次的会议主要是应伊朗的要求，特别选在沙烏地阿拉伯召开的这一场紧急会议。哈米尼主要就是要等这个会议结束才要动手，是说他想要拉拢更多的力量嘛？因为刚刚说55国嘛，那一起来围剿以色列嘛？除了我们熟知的几个重要的国家，的组织，包括哈马斯啊、也门胡塞跟黎巴嫩真主党之外，伊朗还能够找谁拉谁一起来对付以色列？庄老师怎么看？伊朗当然还是有盟友，但是这盟友看够不够力哈？因为伊朗长期在国际外交这领域被美国为首的欧美列强视为所谓的流氓国家或恶棍国家。所以跟他同一挂，就班上的那个不乖的小朋友，还有像北韩啊、古巴啊，他们经常沆瀣一气啊，互相唱和，所以他们也算是伊朗的盟友。不过在这场战争冲突里面派不上用场，只能说这个精神上的支持或道义上的鼓励而已。当然，这个台边上的盟友不好找，台边下的盟友可能比较多，包含一些民兵组织啊，或是发起恐怖运动的这些团体都有可能。恐怖运动。对，那当然了，刚刚前面李委员也讲到哈，这个虽然伊朗算是中东强权，但军事实力跟以色列 比起来还是有非常大的差距。对，我想这个差距绝对比日本桌球女团跟中国桌球女团差距还要大很多。所以说这个应该不至于盲目的发动自杀性攻击，当然不排除说有这种象征性的这个攻击，一方面可以消除国内的民怨，另外一方面呢也可以建立领导人威信。那么这点就有一点值得提到了哈，这个在4月的时候，我想刚刚林委员提到说，当年在以色列听到那个铁穹防空系统拦截的这个声音嘛哈，今年4月的时候，这个伊朗也报复性的对以色列发射了300多颗的飞弹跟火箭，但多数还是被拦截的哈，那造成伤亡非常有限，但是国际的舆论这个做主的面子，媒体版面占据相当大，所以说在声势上面应该不算输家了，也就是说有来有往，你当我一拳我挥你一巴掌。不过有一点值得一提的就是说，我们的外交部当天也立即发表谴责，严厉谴责，谴责他破坏和平。但相形之下，因为那天刚好遇到来台湾的日本外交官，他们讲说，据他们了解，他们的日本的这个声明跟韩国的声明都讲得很客气，呼吁双方和平了，反而这个没有讲很多难听话。那为什么会这样呢？因为我们跟伊朗没有邦交，那现在没有邦交就毛起来骂，骂到爽为止嘛，所以这也值得我们思考。因为不只是我们外交谴责，反而日本韩国因为他没有跟他们购买原油一定的外交关系，反而这个外交表态都很客气谨慎，只呼吁和平，就跟我们看到邻居的夫妻吵架总是劝和不劝离，希望他们能够和平嘛。
反正我们外交部火力很旺，痛批伊朗哈，这是值得我们检讨的地方。那我们长久在影视作品或故事里面，对于伊朗也是负面的多了。虽然他们的人民和善哈，国家一定实力，我想这也是我们值得好好思考。所以说，台面上的朋友不好找，台面下的朋友应该，这个不少。那而且不排除有非典型战争发动的一个情形。好，所以我们其实也回归到伊朗本身这个军事实力，他自己也很清楚，远远不如以色列，不敢轻易的动作。当然还有什么其他的原因，观众朋友持续留言告诉我们。伊朗是确实是举棋不定，但是呢，有一个国家态度可能就比较强硬了，不是一个组织真主党。好，根据 CNN 的报道，他说呢，真主党接下来可能会独自哦，自己先行对以色列来发动攻击。那他也已经完成了所有袭击的计划，预计 CNN 是说几天之内就会来对以色列发动正式的攻击了。好，另外呢，真主党旗下有媒体，他也以头版头的方式预告说，报复的目标就是以色列首都的军情总部，也就是摩萨德的基地了。好。但是真主党他说要炸掉摩萨德，他真的有这样的实力吗？还是只是声东击西？如果他先行动手了，难道他不怕以色列又回击，把他打个落花流水吗？舰长怎么看？其实中东一直在打来打去的，那我觉得他这个东西很难平息下来，有几个重要的因素。第一个重要的因素就是他不是正规军跟正规军在打仗，好比说今天我们台湾跟菲律宾去打仗好了，我们海军要消灭他海军，他消灭我们海军，他都有一个目标，是一个正规军，你知道？他们所有中东这些叫做武装组织，谁是正规军？他们都不是正规军，他也可以一个人就扛了一个火箭弹，可能就射出去。好比说戈兰高地的那个，一打打死了这个几十个人，那个年轻人，那这个以色列去报复，这些都可能是一个某一个人去做的事情，而不是他的真主党这个组织，你知道？这是一个，就你很难把他给。要平息掉，就你怎么消灭他？他这跑的到处都是的，那么就所有这些武装组织都是你打他，他散了，跑掉了。然后你不打他，又聚集起来偷袭你一下，这是一个。第二个就是哦，今天所有的战争其实都有一个目的，叫逐利。我们说我们抢一个这个钓鱼台啊，我们希望得到这个主权啊什么的。问你，中东打那里打到目前，你知道他们在争什么？你看像这个上一次那个。哈马斯去打这个以色列，一天就死了1000多个人呐、啊，那是什么？他在争什么？他们是千百年的仇恨呐、啊。他这仇恨真的是你不知道要怎么样消除。哎，这些人一旦到宗教信仰那么虔诚的时候，他把视死如归啊，看着这个东西，我将来这里死，我天堂可能会有个很好的回报。他真的相信这个的话，这个就很难了。而且再说，我就觉得一个以色列是一个好奇怪的。他杀这次杀两个这个主要领导人，一个是真主党的这个军事的领袖，你可以说因为戈兰高地是你们杀 对不对？问你为什么要杀哈马斯的这个领袖？人家跑到伊朗去参加，你现在跟哈马斯两个要坐下来和谈呢？我们今天坐下来和谈，结果我一下子把你的头都给宰掉了。问你要和谈呐、啊？你当然不是在和谈。所以这个东西就是越打就是越，我真的不知道这个东西会怎么样。那现在我的感觉啊，这些所有的像这些，所有的这些武装组织啊，他们对以色列的一个态度就是，其实他们都知道真正的对手是谁，美国。那我也打不过你，怎么办？我把你耗死。美国为你给耗进来。今年有一篇报道才报了，就是美国人自己在抱怨红海，他们在红海不是胡塞组织在那里打这些商船嘛，他们就组织了多国部队呗。今天有一个。美国出来抱怨说，他们到目前为止已经在那里发射了800多枚的精密导弹，价格是200万到400万美金，一枚，200万到400万，一枚就这么贵哦。他总共是800多枚，他说我们将来要防卫台湾的弹药都在红海被打完了，他真的在拖累你们啊！而且你知道以色列有多少小公司倒闭？为什么都被你那边去了，都去从军去了？这个打下去对这些是一个很类似，你去消灭这些叫做我们不要说恐怖组织，武装激进组织好了，你又消灭不了。人家随便打你一下就可以把这个战争一直拖下去。我觉得美国跟以色列真的要去想一想，你要耗到什么时候去？没错。
好，真的要聊聊这个中东真的要开战了吗？这次很有可能是两大军事强国之间的烽火连天吗？各方情报都显示，伊朗最快最快在8月5号，他有可能会攻击以色列。那美国现在是紧急调派了航母到中东，约旦的外长都要亲自访问伊朗，所以这个加沙走廊的战火都还没有结束，另外一场对决又开始箭在弦上吗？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这个相关的美国政治新闻网站的最新报道，说伊朗跟真主党都会报复以色列，他预测的时间就是未来24小时到48小时之内开始。那以这个时间算，最快最快大概8月5号就有可能发动这样的一波攻击吗？那我们来看到以色列的媒体是这样回复的：如果他们真的掌握到伊朗准备发动袭击的确切证据，那以色列就考虑他们会先发制人，先开始发动相关的袭击跟攻击。那当然，现在国际形势看起来中东局势又再度紧张了吗？美国也开始调派了一些相关的航空母舰到现场了。我们来看一下是五角大厦的最新消息：美军的航母林肯号核动力的航空母舰打击群现在已经到了中东来部署了。好，开过去意味是不是就代表这个地方的局势现在开始要越来越紧张呢？包括像是飞弹的防御系统啦、巡洋舰、驱逐舰，就浩浩荡荡都到中东地区去了。那美军的中央司令部的司令库里拉上将，他人也已经抵达中东地区了，所以看起来前线大家好像似乎越来越紧张了。委员，我想先请教一下，你怎么来做观察？这一次看起来双方的这个紧张程度，你如何来判定？伊朗会只是说再次是佛心警告，跟上次那样一样吗？还是说呢，这一次呢对以色列会展开无预警的空袭，甚至可能联合我们说的哈马斯，联合他的这个黎巴嫩的真主党，甚至也门青年运动这些他的小老弟，一起对以色列多方夹攻？这个要先说美国在干什么。美国派林肯号航空母舰去取代罗斯福号，本来罗斯福号坐在那边，罗斯福号现在调走了，林肯号来取代。为什么？因为林肯号上面的战斗机都还是 F-18， 比较老一点的。可是那个罗斯福号都还是 F-18， 林肯号上面就已经是 F-35 了。所以等于是整个战斗机的能量快速提高，而且他们觉得还不够。还要准备从这个意大利调一个战斗机中队，然后如果从意大利调就是 F-16，那也要从英国再调一个战斗机中队，那如果调来的话就是 F-15，大概有两个。那这些战斗机中队要干什么？因为在上一次那一波的伊朗的攻击里面，他发现用飞机来击落无人机跟击落导弹是有一定的效果的，所以如果是这种思考的话，他们调这些航空母舰跟飞机来，目的就是要空中保护以色列。那空中保护以色列，倒过来推论，就是他们认为伊朗还是用飞弹攻击。那伊朗用飞弹攻击，可能数量会更大啊，然后这个导弹的这个级数会升级，因为好几种伊朗的更高端的导弹目前还没有在战场上现踪过，这一次可能都会出现，会对以色列造成一定的伤害。但是以色列也不是吃素的，所以当然就是说，有人讲说，那我伊朗会发动真主党啊，这个伊拉克民兵啊，这个胡塞组织。问题这些小老弟们，坦白讲，在这种大战里面都不太管用啊。什么叫不太管用？他的能量很有限，他不是正式的军队，他有点都是这种游击队跟民兵性质，接近军队，谈不上所谓像那正规军的那种作战能量，都还不到那阶段。所以你即使有这些人帮忙也没什么用，为什么？沙特阿拉伯不会吭声啊，然后土耳其也不会吭声，那埃及更不会吭声，这些大国不吭声，你的小老弟用处？而且胡塞组织还不是也门的执政党，也门中央政府也不吭声啊。那你说叙利亚也是民兵，然后黎巴嫩也是民兵，不是真正的中央政府，不是真正的国防军，所以这些小弟用处不大，还是老大哥要亲自出马。你老大哥亲自出马要报这个仇，那可能啊，我们可以变成一种武器的研究机会，就到底伊朗这些武器哪一架飞机、无人机会被这个美国的技术拦截多少？这个才最值得我们参考。其他的什么政治上的影响，我觉得伊朗只是发泄一下，那他内部问题先解决再说。怎么在你家里面会被暗杀？你的仆人、你的司机、你的长工，全部调查一遍嘛？就表示说伊朗的情报工作做的实在有够糟了。
是，那少伟哥你怎么看？因为其实这次不只是美国，美国这个航母派去之外，其实 G7 国家也很紧张，基本上大家都不想看到他们冲突就是这么的火爆。所以 G7 国家我们说的是谁？约旦，约旦的外长他现在也亲自跑到了伊朗去，他也去访问了。那当然，大家似乎对这场战事都开始有一些介入的这个动作，你怎么来看呢？包括像是约旦外长去访问伊朗，他真的是担心伊朗的飞弹跟无人机被波及到吗？或是说美国现在增加在中东的军事布局，他到底是希望降温，还是他去给以色列壮胆的？最近其实还有一个新闻嘛，昨天我看到就是有人说这个引述就是华盛顿特区的这个叫做披萨指数。对，什么是披萨指数呢？就是啊，当突然到这个那个都不能休假。不是，就是美国政府部门啊开始啊那个因为没办法休假，大量这个订披萨的时候，也就是华盛啊外卖的这个披萨那个数量暴增的时候，就代表可能会有重大的国际事件发生了。这个事情还真的应验过啊，1990年代那时候我在念大学的时候，这个时候在华盛顿特区就真的发生过那个五角大厦附近拼命打电话订披萨，就订披萨之后没隔两天啊，伊拉克就入侵科威特，这还是真的。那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在这个这一次又是中东，而且呢国防部哈又开始狂订披萨，所以大家真的就很紧张，是不是又有什么大事要发生了？说真的，我觉得这实在是很让人担忧。那美军他现在这个动作，像以美国来讲，中指部哈把这个部队开始集中，像譬如说原本哈这个林肯号他是要部署到西太平洋，为什么要部署到西太平洋呢？因为呢最近有一个大事叫做雷根号带着所有的这个在西太那个美国在日本的那个海军的这个舰载机回到圣地亚哥去了，干嘛？因为新的那个要跟他换的华盛顿号要过来，但现在都还在圣地亚哥，两艘船都还在圣地亚哥，所以西太平洋地区美军的这个机动打击力量是中空的，不管是应对这个朝鲜也好，或是应对这个可能的台海或是南海也好，都是空的，所以他必须要调一个航空母舰来。但结果现在中东发生更大的事，他就必须要把这个中东哈原本预计要摆在这边放到中东去。他最主要的用意是在于呢，其实我觉得是他要进行这种所谓的国际关系上一个叫框艇，他把它分隔。他所谓的分隔呢，就是好没关系，在这个时候，其实我相信，因为在伊朗境内发生这么大的事情，美国基本上来讲会默许或者说默认伊朗的这个反制行动是合理的。但是呢，美国既然默认了你的反制行动合理，但是我不能让他真的炸到以色列，所以呢，我就在空中拼了老命把你炸掉。因为理论上来讲，正常情况说好，如果今天那个伊朗真的好发动这个无人机或是这个飞弹去炸那以色列的话，最有效或是最那个根本那个或是釜底抽薪之际，应该是把在伊朗这些发射的那个这个基地什么通摧毁才对啊。但是你看美国有没有这么做？美国也没有这么做啊。代表其实就是以美国现在的国力来讲，他实在不愿意再涉入另外一场大的国际冲突，所以他用这样一个方式去进行一个叫框艇，就是说所谓的隔离，也就是说好没关系，你真的要动手，那我就尽量比如在伊拉克上空或者约旦上空把你打过来的东西通通拦截掉，让你的报复不要真正对好这个以色列发生实质的这个影响。因为其实像上次伊朗也报复了，那伊朗报复其实他对内也可以交代，那美国把他这个所有的这个报复的这些武器在中间通通都拦截掉了，然后包含这个反正各国通通拦截掉之后，那个以色列也并没有真正遭到实际的这个大损害，所以就变成说以色列人叫一叫就没事了，然后伊朗呢也做到大家皆大欢喜，通通都有做事情。但是这一次的情况比较不一样，就是说那个伊朗哈，你说这个哈马斯的这个首领在我自己家里被炸死，这世界那个事情那个算是非常大，所以他一定会加大力道的对这个以色列进行反制。那当然从美国角度来讲，还是一样要实施他这个所谓的框艇隔离政策嘛，绝对不能让伊朗的报复行动真的伤到了以色列，这样的话对美国国内很难交代。但是其实现在对美国来讲，我觉得他们可能真的认为以色列真的是一个非常让他们头痛的一个地方，因为你看像现在世界这么多，有这么多事情要处理，以色列偏偏要在这个地方这个时候跳出来，然后把人家哈马斯的首领杀掉了，然后去增加谈判的难度，或是造成日后的这个谈判的这样一个困难，然后把事情搞复杂化。对美国来说，现在是万事以和为贵，要不然的话，你说那个十一月民主党怎么选啊？对啊。好，的确，那严老师你怎么看？因为其实本来大家都觉得说，哇，加萨战争差不多到这里也拖得差不多了，结果你看看现在又搞一个，现在伊朗这个中东局势又开始被搅乱了，所以你怎么看？当初北京在这边当初好不容易周旋下出来一个北京宣言，那现在看起来是不是这个努力又付诸流水了？我觉得北京宣言的意思就是说，你今天这个巴勒斯坦有这么多不同的组织，他帮你整合好了。那我们也知道最主要的两个大的组织法塔是愿意接受以色列存在，就是他可以有两国论。哈马斯是不一样，哈马斯是就是跟以色列两个跟现在内塔尼亚胡一样，就是你有你就没有我，有我就没有你的。那可是如果今天整合了，会不会
就是说巴勒斯坦愿意接受两国论，结果大家回头就回来问说，为什么你内塔尼亚胡这边不接受？内塔尼亚胡以前以色列，我们每次都会说问以色列，你问不接受，他因为巴勒斯坦也不接受啊，他们要毁掉我们。那如果他们今天接受呢？那你不接受不是很麻烦？他干脆先制造一个问题，把这个有可能的和平契机给打掉，就表示说，内塔尼亚胡基本上根本不想要这个和平，不想要，哎，好像大家快谈成，那我赶快故意制造一个事件，让这个和平破局。我觉得这是我的观察，就认为说，你今天，哎，大陆也努力了，美国这边好像也有点施压，就希望能够啊尽速达成和解。对，那你要我和解，对不起，我的目标还没有完成，所以我不能和解，那我就制造一个事端，让这个状况拖，哎，要拖下去。我觉得这个大概是现在大家观察的。那美国也有一个就是问题，刚刚你提到民主党要不要选，民主党切割啊，现在就说拜登你去处理这个以色列，哦，拜登自己也讲了说他下台之前就处理国际事务，那贺锦丽去处理国内的，所以民主党到时候就切割就好了，说是你拜登弄的，哎，那是拜登最后的这个做的啊，跟我贺锦丽已经慢慢已经没有关系了。那拜登是说我要在历史下面留名嘛，就像卡特总统对不对？虽然选输总统，可他1979年促成了这个大卫营的这个谈判，那大家都觉得说卡特至少有一些在这个上面是有贡献，虽然国内选处理的不好。好，那委员你怎么看？其实我们还是要讲一下中东局势。从这起事件上延伸出来看的是大陆跟美国在这个地区现在的势力嚣张。你看哦，大陆很努力的想要在周旋团结中东。我们来看一下大陆发言人这个怎么讲的。他说，其实中方一路以来都坚决反对而且谴责这样的暗杀行为，所以他觉得会导致这个地区气部的动荡。另外来看到他说，中国大陆对巴勒斯坦各个派系达成北京宣言付出的努力，他是觉得赞赏的，而且呢，有关各方面他们还是会继续努力。所以感觉上是不是中国大陆在这个中东势力当中，他一再希望这个地方团结，那美方的势力在这边是不是开始越来越弱势了？这个中国跟美国两个国家在中东的角色不同，中东呢，对中国来讲，中国扮演一个慈善者、一个关怀者的角色，客观一些，相对比较客观。但是美国是当事者，你要先确定这个角色不同。美国为什么当事者呢？因为以色列对他来讲有特殊的关系，有特殊的战略利益。如果没有以色列的话，美国在这边几乎是没有什么，也没什么用力的地方，用力的地方哈。那沙特阿拉伯或者其他阿拉伯未必会听话，所以是因为有个以色列，这是美国长期的战略利益，所以纳坦雅胡才敢在美国国会讲说 I win, you win, 对不对？我赢了你就赢了，对不对？为什么？他觉得我就是代表你美国利益啊。那事实上也真的是如此，所以作为一个当事者，他不得不动用航空母舰，他不得不花大钱去帮以色列，然后另外的还要去跟伊朗做幕后的外交，去妥协去协商，那约旦还要跑去见伊朗。其实约旦见伊朗基本上就是代表美国的意思，因为约旦是受阿拉伯国家最亲美的，那约旦跟巴勒斯坦也有世仇。哎，你们怎么奇怪呢？因为巴勒斯坦人当年曾经要推翻约旦的王室，所以留下了这个被认为血海深仇，到现在还没办法弥补。那中国不太一样，哎呀，过去的恩怨他好好妥协团结，能不能让最后结果呢，连让这个以巴之间呢的战争都不再发生，哎，变成两个可以和平相处的两个国家，这中国当然期盼。可是因为中国没有各自己的利益，所以也不可能投入太大的资本去做这个事。初步的把这个巴勒斯坦呢14个派系搞在一起，已经很不容易了。那就剩下来，你说要把这个巴勒斯坦跟以色列连在一起，那就可能等到不晓得哪一天再来处理了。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法庭。